听到这段演奏的瞬间起，灵魂便被那股袅袅娜娜的仙韵勾住。笛子的音色澄澈清透，如空谷流泉，每一个音符都带着山林的静谧与悠远，越品越有味，怎么听都听不够。旋律一起，眼前似有一幅山水长卷徐徐展开，山歌袅袅，传遍九野八荒，笛声悠悠，演绎无双风华。这曲子融合汉风唐乐，底蕴深厚，源远流长，余音绕梁，3日不绝。比起《梁祝》，它少了几分哀伤缠绵，多了几分洒脱自在，意境更为空灵，也更能直击人心，令人沉醉不知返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沉稳持重的人们，这现场仿佛被注入全新活力，彻底变了模样。说实话，那场面实在太震撼，太感人。大家迈着小碎步，尽情舞动，释放着生活里的压抑，在这一刻获得真正的释怀。一直以来，人们都在生活的重压下艰难前行，终于在此刻得以做一回自己。如此快乐的他们，不会被抑郁症侵扰。在这一刻，所有人都忘却了年龄与身份，尽情享受当下。子女、孙辈们看到这般场景，也都跟着欢笑，这便是民心汇聚而成的盛世烟火。刀郎，出来一下，徐子瑶回来加班，让徐子瑶回来加班，刀郎可以下班了，行不行？可以啊。我估计很多徐子瑶的歌迷朋友们，喜欢徐子瑶的大大小小们，你们希望徐子瑶加班吗？估计有人在背后骂我吧，别骂我啊，我就帮你们喊。徐子瑶如果回来加班的话，你们得开心。这个少妇讲话可太有意思了，一开口就逗乐众人。他提到徐子瑶，那可是刀郎的王炸选手，同时也是川音的骄傲，好多人都盼着听徐子瑶演唱罗莎海市，不少观众甚至就是冲着他去的。大家纷纷起哄，让徐子瑶加班连唱3天3夜。不过也有人打趣，加班可得给加班费，不然可就太欺负人了。这脑洞和幽默让人忍俊不禁。哎，欢喜姐，你这是第几次来咱们资中了呀？我可能4、5次了吧。这个地方，我觉得资中对我来说第一印象就是载歌载舞，然后这个城市的人民很热情，给我一种很亲切的感觉。非常感谢刀郎老师的音乐，能够让我们有缘相聚在这里，这里也是召唤梦开始的地方，所以非常感谢资中的人民，还有我们的刀郎老师。老六在演唱刀郎歌曲之前，天天盼着走红，却始终未能如愿。直到刀郎复出，他转而翻唱刀郎的歌，才渐渐有了热度。老六不仅歌唱得不错，还特别会表达，言语生动，不愧是网络达人。赵欢喜没喜欢刀郎前就是个普通网友，成为刀迷没多久，就因一次真情流露的落泪视频而被众人知晓，一哭成名。如今发展的风生水起，刀郎老师的影响力巨大，带动了太多人，尤其是让许多善良的普通民众接触到多元的文化形态，丰富了生活情趣，提升了精神高度。1块钱，你第一次来资中啊？对，第一次。你是从哪儿过来的？我是从北京，我是今天上午从北京的飞机飞到成都，然后坐高铁30分钟就到咱们资中了，交通非常的方便。而且这个城市是什么呢？就你走2步，你就能看到这里有人跳舞，这里有人唱歌，就是这个城市的音乐氛围很浓。资中的文旅，包括下面的到志愿者，都非常的热情，真的能够举办这次这个展演，我也非常的有幸来到资中。你是我的爱人。各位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叫李晶晶，我来自越南。这次能够来到资中，也希望能够多多了解关于刀郎老师的家乡，刀郎老师的歌曲，能够让我学会很多中国的文化。
诺言，我们在资中等大家。资中这颗正在冉冉升起的新星，即将成为现象级网红打卡圣地，就像蒲松龄让淄博闻名遐迩一样，刀郎也为家乡资中带来了前所未有的关注度，让资中成为自去年以来热度居高不下的顶流之城。资中文旅这次终于敏锐地抓住了机遇，大力宣传刀郎，这才是明智之举。不如趁热打铁，每年举办一次刀歌节，将资中打造成音乐爱好者的朝圣之地。到那时，各路实力唱将云集资中，其精彩程度恐怕连曾经火爆一时的央视《星光大道》都难以媲美。谁能有这般影响力？唯有刀郎。住在钱塘东，且在连北，君去时何以后，小家要上皇，巡查了罗盘经，错头在悬停，怒战转到杭城，君有生于杭。富贵要是能用气息发声唱歌，那可就更出彩了。真好奇他为啥躲进山洞里，该不会是想体验山洞自带的天然混响，找找在 KTV 包厢唱歌的感觉吧。不过说真的，富贵打扮得太华丽了，要是朴素些，说不定刀郎老师一高兴就收他做徒弟了呢。这光头也太猛了，每一场演唱会37首歌全部一个人搞定，每一首都自己亲力亲为，整唱也行，你把那个设备用好点，别关键时候掉链子，实在不行学人家51姐，话筒离嘴2米多了还有声音，你倒好，直接在台上修话筒了，让我们也替你捏把汗。说实话，修话筒这个是你的短板，你说你真唱就真唱吧，票价还定那么低，和白送没啥区别，票价低也可以。更让人不能理解的是，收入了2600万，你眼也不眨的说捐就捐了，你让那些想开演唱会来大赚一笔的人咋办？对，不是我说你啊，刀哥，捐款的时候也给自己留点置办行头的钱。开了这么多场演唱会，从秋到冬又到春，从南到北，就那一身行头。你再看看人家那些明星，一场演唱会就整几十套，有插鸡毛的，有裹床单的，恨不得一句换一套呢。不知道的人还以为是服装秀呢。你说你真唱也行，你把那个调调起低点。年轻时候写歌是没轻没重的，这下好了，唱不上去了吧？你唱不上去，有乐队的大大小小们帮腔呢。我们唱不上去，找谁帮忙呀？你不知道我们这些年 KTV 里是怎么过来的呀？不整上2杯是根本不敢唱呀。现在你是硬生生把演唱会开成了万人 KTV， 歌好听也就算了，唱的还那么走心。现在每到一个地方，文旅首先要保证下水管道问题，那么多人一起哭不得了啊！我们这些到不了现场的，也都是提前准备好了纸巾啊。唱的走心也就算了，让人感动的是这些乐队老师们个个都那么硬核，明明可以靠颜值，偏偏要靠实力，架子鼓能敲冒烟，二胡能拉出电钻的感觉。七月姐说的对，还是留些钱给你和团队购置几套衣服，再换一批更精密的设备吧。你们不是7月份要去哈尔滨吗？那边7月份正值夏天，现在去的话，万一冻感冒了，就没法唱歌了。而且照现在这样一直唱下去，说不定唱到退休都结束不了。就像那英唱歌时，戒指被歌迷弄掉了，影响力歌声还在继续，他则大喊把我戒指还我，特别搞笑。说起来，很多人都还没意识到刀郎老师新作品的艺术高度，他的作品领先当下中国音乐好几个层次，简直不可思议，令人震撼。刀郎先生不仅才华横溢，还心怀悲悯，有着广阔的胸怀和宏大的格局，堪称全世界最纯粹的艺人，哲人是人，着实令人钦佩。